刘华扮白龙王，白龙王周荫蓝头七，梁朝伟、余文乐、刘伟强一家任贤齐同女友 Tina 同日到步拜祭。梁朝伟虽然因为老婆刘嘉玲关系转咗会，但对白龙王仲好尊敬，拜祭嗰日仲喊到鼻哥都红晒。而本来话9月1号丧礼出席唔到嘅刘德华呢日都蒲埋头，白龙王老婆同个女见到刘华即刻闩晚晒，又合照又签名，签 T 签纸花咩都签得。记得白龙王生前都系咁样签美金俾信徒珍藏，家下刘华咪变咗身做白龙王咯。